下雨天从院子里现摘各种蔬菜，与家人窝在屋里吃火锅有多幸福。这紫苏下雨下的都倒了。南瓜尖儿，这是苋菜。老下雨，这小白菜特别脆。把这韭菜给它拨楞开，掏点蒲公英。拔一个萝卜。看这葱被雨水摧残成啥样了？还有没剪干净的核桃。这长蘑菇了。不认识的蘑菇大家不要食用。天气冷，咱一会儿吃火锅。雨中的小花。最近从网上新学了一个火锅，叫现冲火锅，我们也来试试。就是把这些食材给它捣碎，捣出汁水。先开半边儿，炒一个西红柿骨头，炒出汤汁，就可以加入热水，倒入现冲的汁。结果父母这边是炖的骨头汤，我们把这边的开关也给它打开，跟摇拖拉机似的，有一种 DIY 的乐趣。准备工作做好了，端到屋子开吃。呀，行，哪弄啊？呀，没事没事，赶紧，呀，快拿了，再给这个里头摘摘，要不它去烧。还别朝这转。你呀，你呀，行。还得朝肉准呢，你看，你给它粘的，你看，可大了，还得粘了一准，看，赶紧。你看，啊，还一等会。煮2页是吧？